这俩人都笑着的吗？刚才那个贼没死干净，让我再补他一枪。啊，安静啊！我现在要做一个开箱视频，开什么箱呢？这个 YouTube 上面的。Oh fuck！ 我要放飞自我啊！我的同学们送我了个生日礼物，一个盲盒。反正我都知道是啥，但我不知道里面是什么一把枪，我啥也不懂，从来没玩过。这是一把 Airsoft 的手枪，厉害吧？那我把这个箱开开啊。好，从里面开始开呢。啊，对，这个盲盒是 Toronto， 不是，太不标准。Toronto Airsoft 网站的他们的一个活动，他们每年都有一个盲盒，然后今年的盲盒是手枪。可以上堂子吗？可以上膛的，有子弹吗？它是 BB 弹的，然后它有可能，这个盲盒有可能是用这把手枪，有可能是用那个 CO2， 就是用气弹枪。对，它有可能用的是二氧化碳，有可能用的是就是 gas， 就是 natural gas。natural gas 不是不 no 不叫 natural gas， 是一个叫什么 nitrogen 是 nitrogen 吗 ？nitrogen。Nitrogen 会爆不会爆炸啊？ Nitrogen 当然不会爆炸。Nitrogen is very inert。下面就是激动人心的时刻。哎，我的妈，怎么还有中文字？系列，原力系列。完蛋了，这是神盾寄过来的。这什么鬼啊？感觉好垃圾啊！像那种老家的 BB 枪。先看看其他的，胶皮，胶皮垫，还有一个贴在衣服上。哦，哎，这还又有一个 Toronto Airsoft， 这个叫 High Captain， 啊，貌似很便宜，你稍等啊，我帮你看一下。哎妈 ，W Tech 吗？不 ，W E High Captain。哎，好像不是很便宜的哎。哦，好像好便宜。好像还是挺便宜的。多少钱？太伤心了，199.95块。好像没有子弹，也没有气，根本试不了。这是个啥？咱们连 BB 弹和气都没有啊，咋个毛啊？好了，不说了，我啥也不懂，就这个啊，就这个啊，然后刷 ，biu， 然后还可以把它给撸回来，啊，可以撸，啊，撸，然后 biu 不了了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完了，先摔坏了。啊，泡水饺子最好吃。哎，你这打不出来了，坏了，报废了啊！收到就报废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再见。哎，这警播太吓人了。